了，终于死了。啊，雪莲！往前！莫娜！事情B计划。张成！莫娜，点火！我做不到。我死总比大家一起死强。点火！逃走！逃走！逃走！张成！我以为你死了。没事，我还活着呢。这么担心我呢？又开始了。做人啊，可以没本事，但是不能没出息。喜欢人家就要负责到底。你那个户口本还往那放着呢，你们俩什么时候登记？你没死啊？亲爱的老师们、同学们，请注意，咱们学校现在出现了不明数量的毒蛇，请老师们、同学们冷静有序的撤离。校长，这怎么回事？问学校的停车场，坐校园巴士离开。这勾错了，他说别的事呢。校长，这可不是小事啊，必须说清楚啊！各位，我郑重强调，我们海西丽人空城学校绝对不会有。
家不要。同学们，我们经历了日复一日的训练，就是为了应付这样的突发状况。我相信大家能够携手度过危机，也请你们相信我，听从指挥，撤离学校。同学们，我们快走，不要乱啊！同学们，冷静！就像我们这次训练那样，完成！好，大家一起！江面撤吧，快！哈尼，你不知道我今天为了见你，费了多大的劲儿。那一会儿你还有劲儿吗？那必须的。快，去停车场，前面快！快，去停车场，去停车场！好，去停车场，安静！都没来呢，有危险，我不能不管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说这事？我跟你说啊，咱们就是看大门的，不是什么超级英雄。二舅，你说过，人可以没本事，但不能没出息。学生现在有危险，我跑了，对得起这身衣服吗？超儿，你给我回来！你给我回来啊！莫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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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站住！刘成，你听我说。刘成，你后面有蛇，你后面。我没事。你看我后面看啊！
你没事吧？二叔，你咋回来了呀？我怎么回来呢？这不为了你吗？你把话说那个份上了，不回来还睡觉吗？现在怎么办？咱们得撤，去对面跟他们会合，然后再想办法逃出去。会合？怎么会合？那玩意儿跑那么快，我们出去跑把几波狼给吃了，怎么会合？干什么呢？有办法了。什么办法？这是什么破办法？这是！这小点声，都到这儿了，再说有什么用？这家地方保佑俺和小超没事啊！有蛇！二舅，看着还不行呢！哎呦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有蛇！啊？啥？啊？快退！快走！对呀，二舅，后面有蛇！后面是……怎么办？倒下去！倒！哎呀！超！哎，手机！超！手机啊！手机掉了！哎呀！二舅，走！哎呀！二舅，你别动啊！我没动啊！哎呀！别动啊！没动啊！